真空环境中的热处理可以避免材料表面的氧化和污染，保证产品质量的稳定性。其次，真空热处理炉能够提供更高的加热速度和均匀性，提高生产效率。再者，真空热处理技术还可以改善材料的机械性能、硬度和耐腐蚀性。我们的真空热处理炉采用先进的控制系统，具有可编程和自动化功能，它可以实现精确控制温度、时间和压力，以满足不同材料的处理需求。此外，我们还可定制各种规格和尺寸，以适应不同工件的处理。